是想家家就像愿望都会成真吗？是搬家家就完你了，说放就放，像没事一样。不是洋娃娃，微笑久了会累吧？我怎么想就那么想，懒得再假装。抱歉，不擅长模仿你想要的那种优雅。想哭的话就哭了，管谁的眼光，我有一点累，才被胡醉，你认为的自我们是真的爱吗？你想问你自己吗？要是想家家就照剧本过下去那会多快乐啊！那是爱，不是筹码，转过头不让你笑话。结尾会有彩蛋吗？谁会抢着说实话？爱不是搬家家就讲好了就忘，像大人一样。爱不是搬家家就讲好了就忘，一样。欢喜听他和谁逢场作戏，可是你的委屈却无从说起。你句句都是我愿意，他一句寂寞是。是了自己，他关于你绝口不提，他是否短暂了？是空欢喜，听他和谁逢场作戏，可是你的委屈却无从说起。他自自为
句句都是我愿意，他一句寂寞时候的回忆，却激动不已，他次次回避这话题，你傻傻热情的它是否短暂了？是空欢喜，听他和谁逢场作戏，可是你的委屈却无从说起。他自己为自己。激动不已，他次次回，他凝视了自己，他字字未提喜欢你，你句句都是我愿意，他一句寂寞时候的回忆，却激动不已，他。那刚刚我们有把它这个录下来哈，这个就录下来的啊。同时在这个电脑上，我们把这个输入设定好之后，同时在电脑上 YouTube 的，然后升降可以去人声，同时我们用开这个语音录音机啊，把它录下来。那大家有刚听到，但是我们有发现一件事情哈，如果升降 key 的话是有问题的哈。升降 key 有的话，你可以升5 key 降5 key，但是如果用这个方式的话，就是用这个 Type C 直接接电脑，那这样子的话，它这个有那个撕裂声哈，就是电脑这边可能跟这个它的晶片有一点没有调配的很好，所以不建议大家在电脑上使用升降 key 的功能，不然你录下来它就会变这样有破裂的声音。不过如果消原唱的话是没有问题的哈，消原唱就很顺利，同时录下来也都消原唱。这个跟大家这边说明一下，我们试的几台电脑都是这样的结果所以说在接电脑部分的话，如果升降 key 的话就不建议使用可是如果消原唱的话或练唱的话是可以用的了哈，是可以用的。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个2台音效卡都接到同一个这个电脑上面我们现在已经接上去了。我们如果开回音，大家有听到回音那我想回音关掉，也就是说一次接2个音效卡到同一个电脑上面。那这边呢是我们这个输入端让我们的电脑的这个麦克风孔可以这边进来，然后这边呢是我们的人声效果。消除人声效果器的这个音效卡它也是个音效卡。那它是从白色的地方这边拉一条线到后面 USB， 也是进到这电脑。然后2台这个声卡之间呢，是这个人声效果器的这个 output 的地方呢，接一条白色的线到这个另外一个的这个伴奏输入口AUX in 或者是它的
伴奏输入孔进来，那这样2台电脑就串在一起。那我们的耳机呢是要接在这一上面，不是接在这边，是要接在这里，它是输出来这边。然后我们电脑部分呢，我们也要做设定。电脑部分的话，大家看一下，这个输出的部分是这一台，输出的部分是这一台，所以它是 USB Audio HID。输出的部分，那输入的部分是 K10这一台。你可以装你自己喜欢的这个音效卡，不一定要 K10的那我现在大家看一下，输入输出的部分要这样才是对的。如果你弄相反的话，就不对了，因为输入的话是麦克风输入嘛，输出的话是有升降可以去人声的，这是这一台。那这样子之后呢，我们就把它装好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个电脑上面呢一气呵成的把 YouTube 的声音呢一次就是把它这个放出来，让我们就可以唱歌，可以唱歌。千万分之一，没了这个遗憾，我在夜里想你。它总是慢慢的累积在我心中。我们现在可以开始唱。记忆它总是慢慢地累积在我心中，无法抹去。为了你的承诺，我在最绝望的时候都忍着不哭泣。陌生的城市呀，熟悉的角落里，也曾彼此安慰，也曾相拥叹息，不管将会面对什么样的结局，在漫天风沙里望着你远去，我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很高兴为大家介绍我们的这个人声消除器的2个版本哈。那大家看到右边这个版本就是之前我们介绍过的这个介绍过的这个版本。那左边这个版本是有遥控器，然后除了可以2个都可以消原唱了哈。不过这个左边这个还多了升降 key 升5 key 或降5 key 的功能，而且多了一个遥控器，那也多了一些其他的功能，我们为大家这个比较一下这右边这个的话，大家看到这边一样这边右边就是打开，如果你打开之后，它就会中间这个 PL 就会常亮这个蓝色的灯光。那如果按一下按一下它的闪，表示它这个从这边进来的声音DVD 啦，或者是从电脑手机进来 3.5 进来必须 3.5 进来，然后从这边out了出去的声音呢，就会消原唱它只是有消原唱的功能。那如果你按一下它没有在闪，它表示没有消原唱所以这个5伏 DV 的功能就是一个充电的充电孔，它可以充电完电可以用4个小时，所以它的用法其实很单纯就是这边进来的 3.5 是有5月天的声音，这边出去就没有5月天的声音了，会消原唱。它也可以消这个旁白比如说电影里面的英语、日语、中文都可以消到99%可以几乎是完全消掉。然后这个 IR 的话，它就是一个遥控器学习的时候才会用到的，所以它平常不会发光。就是说，你如果按2下它在快闪的时候，你可以拿家里遥控器，然后学习说某个按键按下去，它就会把它学习下来，说这个按键，比如说 A， 那这个按键就变成下次按这个遥控器的时候，它就会变成有消原唱的功能所以它这个有遥控器学习的功能那不过不代表每一个遥控器都可以用了你要看情况大家要注意这一点。那如果我们不想要消原唱，就是让它蓝灯这样子就没有消原唱。然后这边的这个 CHG 就是充电的时候它会亮红灯所以它的功能就是一定要这边进这边出这边出，你要再把它录，等于说你一定要先把原来的歌曲从电脑YouTube 的声音进来，平板的 3.5 进来，然后这边要录在一个地方或即时监听那你这样你就有一个档案，每一首歌有歌，每一首歌就去人声。那现在新的版本，这个版本呢，它是有声卡版，
它除了可以去人声之外，还可以升降 key。那后面也不一样，后面的话它多了一个缝的接口，让你可以监听还没有消原唱的时候，这个原来的五月天的声音是怎么样，这边可以听得到。因为这边out的话是一定消原唱嘛，那你也只要跟刚刚的工作一样，你只要按下去，它在慢闪，表示说这个 out 出来的声音是消原唱的，是把五月天把这个蔡琴的声音消掉。那这个缝是没有消掉的时候的监听孔。不过如果你升降 key 的话，这个地方缝还是会听到升降 key 它升降 key 你按的话，比如遥控器上你按升降 key 升降 key 5 key 的话，这两个孔都会升降 key 只是说这个孔会人声没有被消掉就是这个孔。那另外这个5伏的这个 DV 的孔还是可以让它充电这两台都一样，就是让你这个充电使用的可以用个3-4个小时。那但是除了这个之外呢，它还可以做电脑的连接还可以做手机的连接可以从手机或电脑这个输入声音来我们这个声卡这虽然外观看起来很类似，但是这个并没有声卡功能。这个左边这个就有声卡功能，所以它可以从这个电脑端，可以从手机端输入声音进来，不是只有从 in 这个地方而已，而且还可以用蓝牙可以蓝牙配对进来，所以它多了3个输入的来源蓝牙，还有电脑，还有手机。那接手机的时候就要用这个准备这个 Type C 对 Type C 的线因为现在手机很多都 Type C 嘛那大家就这样接起来，那这个地方就接我们的手机 Type C 的手机那这样子手机的声音就可以输入进来，你就可以接耳机在那边听可以听到已经消的原唱，已经升降 key。 那除了这个以外，你还可以接这个电脑的 USB 这样子。那这里去接电脑，接像我们后面的 notebook， 那从电脑声音也可以进来那也可以消掉电脑，因为电脑跟手机一样，都可以上网上 YouTube 就很多歌曲可以消掉。那电影的旁白也是可以的不管是日语或是英语、中文都可以把广告或者是任何一个影片的人的声音把它消掉那刚刚那一个在这个接手机的部分呢，如果说你的手机是有 Lightning， 还可以就是买这个转接头这样也就可以用在一般这个 iPhone 7到 iPhone 14的这个手机这样也可以把手机的声音输入进来那你就可以方便你接这个手机 iPhone Lightning 的。然后这个遥控器上面这右上角是原唱那这边还有一个练唱就是说跟唱的功能剩下25%的这个蔡琴的声音或者五月天的声音，不是100%消掉。那消原唱就是100%声的完全消掉。那这边还有 3D 音效跟这个动态加强。那这边是升降，你是按的话可以升降5 key 还是原 key， 然后这个也可以升5 key。那这边还有3个掌声笑声所以这个就是它的功能。那其他这2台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左边这声卡的功能那这个就没有声卡功能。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这个我们还要注意的就是说，如果说你想要这个在我们这个配合我们唱歌同时我们在升降 key 去人声的时候消原唱的时候，我们也希望能够同时唱歌那这个是没有办法达成这个目标的。那这个声卡板就可以但是声卡板虽然可以也同时可以唱歌，但是因为它本身没有麦克风孔，所以我们要另外找一个那个音效卡比如说像 K10一个音效卡可以输入麦克风孔、动圈电容话筒，然后跟它配合等于输入端呢跟输出端呢，就是本来应该是要由这个声卡来执行如果接电脑是这样子，但是因为它没有麦克风输入，那是我们希望有麦克风输入，我们就要再找一个声卡，它可以接，同时也可以接电脑，也就是说电脑同时接2个声卡
哦，这个也是声卡，这也是声卡，两个都是音效卡。那为什么要两个呢？就是因为右边这个没有没有麦克风孔可以输入，那我们就不可能怎样边唱边听边录哦。因为它本身没有麦克风孔嘛。那我们如果配合它的话，这里是我们的输出哦。我们电脑里面要做输出设定是这个就是我们电脑上面会看到它的英文是 USB Audio HID 哦，是它。那这是 K10， 电脑上也会看到 K10， 可是 K10 我们就把它设成 Input 输入，就是因为它麦克风输入，那输出是这个声音。可是我们的麦克风孔呢，不是接这一台，因为它也没有麦克风可以接。我们麦克风接这边哦，那也可以接动圈电容，或者你就要接48伏，或者说你有其他的任何的适合的声卡都可以，音效卡都可以。那两台就可以协同作业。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就可以同时在电脑上，当然还要配合电脑了哈。你就是等于说两台音效卡跟电脑一起，然后电脑要输入输出的设备要设好之后，你就可以同时呢听到升降可以去人声，然后你麦克风也接这边，然后同时可以把它录下来，哦，同时就录下来，或同时就直播出去了。如果用模拟器，你还可以在全民 Party 啊、欢歌上面做 APP， 即时的可以升降可以去人声，然后即时的可以同时的可以录下来或直播出去。好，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介绍，详细的使用办法和购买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